枇杷叶泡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给它刷干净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洗好的枇杷叶给它切小一点。切好的枇杷叶倒入锅里，倒入1碗清水，水不要太多，没过这个枇杷叶就可以了。盖给它熬个40分钟，把汁水熬到这个颜色就可以了。用漏勺把枇杷叶捞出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果肉倒入锅里。我们这里呢是8斤的果肉，给它倒入2斤的冰糖。烧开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浮沫给它撇干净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用中小火慢熬。熬到这种形状之后呢，我们再给它加入50克的川贝粉，然后再给它继续搅拌均匀。等它晾凉之后呢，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土蜂蜜进去，搅拌均匀之后呢，就可以装瓶了。你们看啊，10斤枇杷呢就做到这样整整4瓶，可以放在冰箱里面冷藏，放1年都不会坏。每次想喝的时候就来上1勺，一定要用温开水来冲泡。这就是川贝枇杷膏的味道，还带着浓浓的果香味。如果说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就用我这个方法熬上一锅，会给你省去很多烦恼。